焦点15来介绍流动水域流动水域也就是溪流生态系台湾土地面积小又很多高山所以台湾的溪流是又短又急好，那溪流生态系我们发现呢从溪流上游到中游下游，水流速度很快水流速度快，所以那个水中氧气溶氧量很高可是我们发现呢溪流生物所需要的养分呢是来自于河岸两的落叶你看到溪流水质非常清澈浮游藻类很少因为水不断在流动好，那主要养分呢是来自于河岸两旁的落叶河岸两旁的断枝落叶在溪流里面变碎屑，那这些碎屑就可以提供给水生昆虫使用，那水生昆虫又变成水中其他动物的食物来源那溪流生态系的特点是水流速度很快那水流速度快氧气含量就很高，但是呢浮游生物很少可是我们在溪流里面仍然可以看到很多的水生昆虫，很多的鱼虾贝类，那原因就是因为溪流中动物的养分来源是来自于河岸两旁的落叶好，那这些两旁落叶落到溪流以后成为碎屑，那碎屑成为水生昆虫的食物那水生昆虫又变成其他水生生物的食物那这张图就是典型的溪流生态系的代表溪流中的鱼类通常身体都是呈流线型的可以在溪流中游动，但是有些鱼类呢它的胸鳍腹鳍特化成为吸盘状的构造像爬岩鳅就可以攀附在石头表面避免被水冲走好，那水中的昆虫像水蝉水蝉是蜻蜓的幼虫身体扁平就可以躲在石块的下面好，那像虾子螃蟹啦也是躲在石块下面避免被水冲走。那涡虫会分泌黏液也在石块的背水面那在溪流两侧会有很多的树蛙也有很多的鸟类所以溪流生态系生物相是蛮丰富的好像樱花钩吻龟、台湾爬岩鳅还有石蝇的幼虫、浮游幼虫都是在溪流可以看到那像浮游啦、石蝇这些水生昆虫身体扁平那身体扁平就可以躲在石块下面。那像涡虫啦、贝类它们都是分泌黏液附在石块下面。那溪流的鱼类呢，身体都是呈流线型的流线型，所以方便在水中游动那溪流生态系从上游、中游到下游我们发现鱼类的形态、鱼类的种类有很大的差异在溪流上游溪流水流速度快而且氧气溶氧量高，水质偏碱性所以适应在溪流上游通常是适应低温的鱼类好，那到溪流下游刚好就完全相反的到溪流下游水流速度很慢氧气含量很少，而且水质是偏酸性所以像无锅鱼、罗汉鱼大部分是分布在溪流的下游好像这个台湾鹰口鳅或者台湾尖爬岩鳅你会发现它们身体都扁平，而且呢胸鳍、腹鳍会扩张变成吸盘状的构造就方便它们能够吸附在岩石表面适应在溪流。那从溪流上游、中游到下游，我们发现呢越往下游污染的情况越来越严重所以在溪流上游你可以看到一些水生昆虫像石蝇像浮游的幼虫它们适应在溶氧量比较高的环境所以只有在溪流上游看得到。但是越往溪流的中游到下游呢水质污染越来越严重因为人类的生活啦、人类的工业发展的废水都直接排放到溪流所以在溪流中的污染物比较多，所以呢到溪流下游你就只能看到红虫啦、污泥虫这些生物。来我们看题目，它近邻溪流生态系的调查何者正确？我们看在溪流中能不能用浮游生物网捞到大量浮游生物？这不行的因为溪流水流速度很快浮游生物很少所以呢不太可能捞到浮游生物。那 B 他说此处溪流中鱼类一般需氧量是比较高的，对的像乌来山区乌来山区是属于溪流的上游水流速度快，氧气含量高所以溪流中鱼类需氧量是比较高的。那 C 溪流水中的有机物质会比平地河川低这当然对了因为溪流水流速度快所以氧气含量高，但是浮游生物少，所以有机物质比较少。那主选项涡虫往往停栖在石块哪一面应该在背水面涡虫在背水面才不会被水冲走那一水栖昆虫通常以浮游生物为生吗？这错了溪流浮游生物很少所以水栖昆虫的养分是来自于河岸两旁落叶并不是来自于浮游生物